我想继承小草音乐的期盼，小草并不小，好，这个可以啊，撼动整个国家，撼动整个山河。没有了国家，没有了国会，小草依然存在。国会改革为主要的任务，傅昆萁在这里宣誓，如果傅昆萁担任国会的领袖，会在18个月内完成立法院的听证权、调查权，以及把所有的这个国会的议事摊在阳光下，所有经费的使用让全民来监督。在这里再一次的承诺，如果傅昆萁能够有机会来担任国会的领袖，18个月内没有完成国会的改革，落实所有听证权、调查权、阳光法案以及所有公民事项，回应基层百姓应有的期待，18个月内如果没有办法来完成这个国会领袖，就应该要辞去领袖的职务。